大家好，我是曲小皮，今年10岁了。我爸爸是法国人，妈妈是中国人。要转身，慢一点，别急，减速，转身，对，好的，回来。眼睛别演戏，笑开一点。身体，架起来。曲小皮的进度还是很快的，因为她相对来说是很聪明的一个小女孩。然后呢，她的身体的一个节奏感非常好，然后她的一个动态感非常棒的。好，架起手臂来，高，深眼，身体前面，不要让。那她这个年龄段就要求她不光要掌握这一段的动作、唱腔，还要有表演，要有眼神，要有情感，不是一个傻傻的一个表演机器，要是有情感灌注的一段表演进去。想一生你就换一张，想2生你就凑近身旁。倘若是你想他，也想那就是来了我西厢带路。像这个曲小皮，它的是刚才那个是花旦，对，小花旦这一花旦的特点主要是什么？俏皮、活泼、可爱，然后比较机灵、比较灵动的一个状态。就比如像我们可能武旦啊，里面有呼家庄啊，它会比较有力气，比较有力度。然后如果呢像是刚刚的花旦的话，就会是柔软一点的，爱先生啊，它会是不同的一个感觉。相对来说呢，就区分开人物的一个性格。怎能够粗心大意在荒唐？ I think it's part of like Chinese culture, and like I like to have my children who also like part of China get part of this culture inside them, and they like it very much. So I support them learning opera.